帐篷厂家快问快答，报价透明嘛？啊，这个是很透明的，没有现在什么行业能做到不透明啊，对吧？很难。其实你们不用太担心价格的问题，因为工厂那么多，你们完全可以去比价。你们在乎的是质量问题和交期能否准时的问题，对吧？只有合作过一次小订单的试验一次，才能知道我们的质量怎么样，交期怎么样，满不满意。其他的事情都没有办法证明这一点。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在简介中找到我们。